给所有迷茫的朋友一点建议：赶紧踏实学一门技术，哪怕上半年不赚钱也要去学。可以和他们一样学习瓦工贴砖技术，也可以和他们一样学习水电装修技术，也可以学习木工技术。学完以后呢，咱们可以跟着装修公司接活，也可以自己开店当老板，经验越足越吃香。学完以后呢，我们会推荐就业，来校先试学，能听懂学会，咱再留下来学习。我们是随到随学的。想过来学习的，提前报名，给你预留床铺，来这边学习，咱们是吃住全免。想学习的，赶紧联系我吧。